来看看这个奔驰这个 S300，这发动机前面噪音这么大，有东西坏了。得听一听，看是什么响。这个我听着是上面这个轮响的厉害，这个轮也有响声，这两个舵轮，最主要的是下边那个发电机嘎啦嘎啦嘎啦响，估计是里边那个轴承烂了。我现在让师傅把这个皮带拆下来，再打一下车，要没一点动静了，就确定里边没问题的，又把这个发电机这两个张紧轮拆下来，不是张紧轮，是两个舵轮拆下来，看看能不能换一个。赵师傅，疯狂说哥修上奔驰了，啊，修上奔驰了，了不得了。这个奔驰好开吗？你开回来的时候开着好开吗？比那帕萨特好开吗？不好开啊，没档啊。它车凉嘛是，你越踩油门它越不升档，这玩意儿你松油门它就升档了。把皮带弄下来了，拿出来啊。哦，你把这儿拿出来了。你先拿下来吧，拿下来，彻底拿下来吧。这拿下来动这儿不就行了吗？一会儿还得拆呢，还得拆轮呢。我估计是我听的那个发电机嘎啦嘎啦响，还有上面这两个舵轮，我打一下，不装皮带，要没有动静呢，就开始拆啊。我去打一下啊。还响吗？还响吗？没动静了吧？没动静了吧？我关灭了啊！对，把这个响吗？这个也响。那个不行。我怎么听着这个也响啊？那个不行哎。你吹转转。这，哎，它这个换过，上面有标签啊。我看。哦，它这个换过，你多转快点，我看看。旷吗？你来个逛逛啊？不旷，不旷算了吧，先换那个吧，可能是那个离得太近，声音传过来的。这个肯定是响，这个不用响了。你转上那个下面那个发电机我听了嘎啦嘎啦嘎啦的，有事吗？哎，咋没事了？我都为什么听着发电机嘎啦嘎啦响？来回晃看旷吗？不啊？不，前后拽旷吗？不。哎，为什么听着它嘎啦嘎啦响？轴承啊？我听着像是轴承烂了，但是你这些现在转为什么不响？先换这个。你不能你不能拿，你拿劲儿肯定拿一趟，不能换这个再装上那个再试试那个再换那个，都看了吧一下。响呢？别的都不响，那什么？响，那个发电机肯定是响，有问题肯定是。这个轮是一个声音，那个发电机是另一个声音。来，我看看。你转转。啊？听发电机干嘛？听发电机咯啦咯啦，这个水泵响吗？这个倒也不太响。来，我再听听来。
我刚才又听了听，因为这个刚才把皮带拆了，它打车确实没一点动静啊。但是拆下来之后转着这个发电机转着没事儿，晃了晃这个水泵这个轮还有一点点旷。现在刚才又把皮带装上去，又听了听，确实这个发电机嘎啦嘎啦啦响，这个水泵这儿还是没什么声音。现在还把它拆下来，再把这个发电机拿下来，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嘎啦嘎啦，就是这个发电机嘎啦嘎啦响。还有这个轮肯定是得换的，这个轮也响。先把这个发电机拿下来吧，把发电机拿下来研究研究。发电机可不好拿。这发电机不好出来是吧？嗯。你应该也能出来吧？下边肯定更不好出，只能从这儿出。你看那个线，但是这玩意儿别断电了吧？你就把它拿出来之后，把后边那个火线包一下算了，别断电了。别断电瓶了。先把它那个螺丝都弄出来之后，往外拽一拽，然后把那个火线拆了它，包住它。拆吧。我去看看今朝干嘛去了。今朝干嘛呢？换空调滤芯啊！昨天那个火车头修好了吗？没有啊，就是我弄啥子，他那个还有点倒了这两个的。啊，把它拆回来了。对。好好好。昨天我们今朝师傅跟李师傅出去修火车头了。火车头分动箱有问题，把这个里边的东西都拆回来了，装不上。这火车上面的东西就是大，这么大，是不是？这么大的家伙。拆不了，弄不动。机械问题。在这取这个轴承套，这个轴承套出不来，轴承坏了，里边的套出不来。我们赵师傅把奔驰车支起来了，我在外边，我听到咣当一声，我操！我赶紧往里边跑，我说这是咋了？他妈的，回来一看，这个拆掉护板了，护板掉下来了，砸到脚了。千万得注意安全，你们现在天冷了，我操，弄一下，你妈那过年也好不了。你啥是有关系？你他妈这砸一下，你弄一下，你妈提前过年了，你就支好，这车支好，这个腿儿伸怎么这么长的嘛？哎呀，操碎了心了。干这玩意儿它危险。拆吧，拆下来了，咱们一起研究研究啊！吓死我了！我说以为什么声音呢？咣当一声，我操！我赶紧往这跑，我以为我操奔驰车掉下来了，我说，哎呀！看他腿砸的那个脚，出不来。出不来怎么办？这个风扇拆了啊！出不来，这风扇好拆吗？风扇好拆。啊？擦了。不行就把风扇拆了，应该能出来，这不出来了。别把风扇弄烂了，现在天冷那么脆，不行，这出不来。不行，把风扇拆了吧。我看看那个线在哪儿，拔了它，拆了它。发电机拿不出来，先把它塞进去，别碍事。好，
好了，把风扇拆了。不行啊，拿不出来。现在要拆这个风扇，拆这个前面水箱上面这块板。我这块板拿了，风扇拿了它，要不发电机出不来。可以呀、疯狂硕哥就是厉害。昨天还修破面包子呢，今天就修上大奔了。明天就可以修飞机了。你看人家今朝前两天还修那个破面包、破箱货啊，昨天就去修火车头去了。嗯。这下能出来了吧？这再出不来，这可就……这再出不来，这可就没法说了。对，那不就出来了？转一转，你转一转，我看。响吗？响。想换吧？那怎么着啊？咱有。你们咱没这件儿，咱修不了又。就是响，它这竖起来才响是吧？横起来就不响了。竖起来响吧。横起来更响。横起来更响。刚才在上面怎么不响？不知道。行，放一边吧。把这个小轮也拆下来，我让大姐问问件儿，一会儿去拿件儿去。我拍拍来。拆什么？这破点皮儿，你这砸下是破点皮儿，那不正常啊？那么大个铁板，没事，小意思。多吃点肉，再长一块肉就行了。现在这个奔驰的这个发电机还有这个轮来了，这轮已经装上去了，在这儿呢。再装这个发电机，装上去应该就没事了吧？没事吧？没声音了吧？没了。我看。哦，这才是奔驰车嘛，这不是不响了？换了下边一个发电机，新发电机，换了一个这个轮儿，它的水泵其实还有一点点旷，没给它换，这不是没声音吗？行了，又修好一个，装吧，装起来就可以交车了。